给我喝了什么？氰化物啊！你这个上市集团的新晋首富，该不会都没喝出来吧？还愣着干什么？赶紧去拿合同啊！你没看出来这个小狼崽子啊，根本就没想过给你拿钱吗？爸，为什么？就因为我没给你钱，就要杀我？既然这样，那你当初为什么要争夺我的抚养权？要不是为了让你妈那个贱人心甘情愿的出抚养费给我当赌资，你以为我会要你这么个累赘啊？什么？不是一直跟我说生活不要我，都怕我抛弃了吗？我们不这样说，怎么断了你和你妈的联系啊？万一你跟她走了，我们岂不是少了一棵摇钱树？林若雪，你听好了，从今天开始，我们再也没有任何关系。是我一定。这是你不是死了吗？林若雪，今天这个婚必须离！离婚2000年，真的重生回到了8岁，父母离婚的那年。浩浩才8岁，还发着高烧，这婚能不能不离啊？这位先生，要不你们改天再来？闭嘴！你什么小管闲事啊？林若雪，你别总拿这个孽种来拖着我。他烧死了，跟老子有什么关系？今天这个婚必须离！黎明，就当我求你，离婚就离婚。妈，咱们没必要求他，离完了可以滚了。浩浩，你干嘛？妈，这种渣男变了心是留不住的。林若雪啊，哎呀，你都白活这么大岁数了，竟然还没有一个8岁的小孩懂得多。没错，你看看你自己这身子骨，2两肉都没有，整个就以博财命，难怪我越赌越输。不像梦里，脸大吃4方，手壮镇3江，命格硬。家里还有个大胖小子，比你生的这个病秧子不知道好多少。有了梦娘，以前我输的钱都能捞回来。哼，我妈还不是因为跟了你这种没用的男人，日子才过得这么惨。离开了你以后，我妈的日子肯定越过越红火，身子越来越好。笑话，一个肩不能扛、手不能提的废物，还带你这么个拖油瓶，日子还越过越好，不被饿死都算是烧高香了。行了，宝贝儿，你跟他们废什么话？我本来趁着今天好日子，咱把证明。妈，别难过了，以后我来照顾你。好真乖，有你陪着，是妈的福气。对了，你不是一直说想上学吗？这3000块的学费和学杂费，是妈背着你爸偷偷攒下来的。明天咱们就去学校报名。要不是为了让你妈那个贱人心甘情愿的出抚养费给我当赌资，你以为我会要你这么个累赘啊？妈，妈，你放心，这辈子我绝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好好长大了，
成男子汉了，都知道保护妈妈了。走，跟妈回家，妈给你包饺子吃。古玩街13杠6号就是这儿了。记得上一世有人在这淘了个古玩，然后被一个国外华侨花了500多万收走了。这一辈子，这好货可就归我了。老板，你这东西我全包了。方浩，你这小兔崽子，不在家陪你那个倒霉的妈，上这儿来学别人淘古董捡漏来了。要你管！这个小兔崽子身上还真流着点我的血啊！这么小就知道捞钱了，可惜来晚一步。这个地摊上的宝贝啊，已经被你老子我淘走了。看到没？这可是纯正的猫眼石，这地上所有的垃圾加起来都没有这个珍贵。猫眼石，猫眼石正是那东西身上的装饰。找到了，古代皇室贵族逃往海外留下的传家宝。老板，这些东西我全包了，你卖不卖？卖，他全包了。你有钱吗？这里一共3000多块，一手交钱，一手交货。不好了，不好了！怎么了，同志？你慢点说。我给我儿子攒的上学钱不见了。林女士，您先别着急。其实，按照您的口述，最大的可能是您家的孩子把这钱给带走了。不会的，警察同志，浩浩他是个乖孩子，不会偷。队长找到了，早上晨练有个大爷看见一个小孩背着书包进了古玩街，身材样貌和穿着都对得上。什么？小兔崽子真是跟你妈一样傻，又丑又倔，没一点眼光，就知道捡破烂。没眼光的是你，狗屎和金子都分不清，所以才丢下我妈，去找这么个老女人。浩浩，你自己出来瞎跑就算了，还带着这么多钱，要是弄丢了，还怎么上学啊？放心，妈妈，我已经把它们全都换成宝贝了。什么？你全花了？林若雪，这就是你苦心教育出来的好儿子，才8岁就给你赚了上百万了。他还真以为自己会鉴宝啊？你以为谁都像你们一样，只会不劳而获、好吃懒做吗？小兔崽子，嘴巴给我放开点！哼，怎么戳到你痛处了？放心，很快我们就是2个世界的人了。以后你想见我，就只能靠报纸还有电视了。还报纸？如果你的这堆垃圾里面有宝贝，老娘我今天当场给你下跪磕头！陆总，这古玩街本来就没什么好货，您别放在心上。给老爷挑选礼物的事儿，咱们还是去拍卖行看看吧。这拍卖行最起码都是真品啊，而且我听说最近还有赌玉呢。玉？我明白了，是汝窑玉色，怪不得摸起来手感怪怪的。怎么了，陆总？走，回古董街。这可是你说的，要是我淘的宝贝，你就给我还有我妈当场下跪磕头。大妹子，说实话，我刚要是不打眼了，你这个钱我还真不想赚。不过这2位说的也对，这里边确实没什么宝贝了。这里边要是再有宝贝的话，我不就成京海最大冤的头了吗？这小孩也太不懂事儿了，竟然把学费偷来古玩街卖光了。3岁看小，7岁看老，现在就这样，长大还不知道怎么败家呢。不是这样的，你们不要误会浩浩，浩浩他很好，很懂事，他买这些东西只是想帮我。帮你，帮你收垃圾。
林若雪，你要是聪明一点，就赶紧把这个小杂种找个地方给卖了，省得他把你拖累死。哎，你说的话倒是提醒我了，到时候卖了钱记得分我一半，毕竟这属于夫妻共同财产嘛。浩浩，别听他们乱说，无论发生什么事，妈妈都不会丢下你，妈妈会和你一起长大。死鸭子嘴硬，你们母子俩就跟这堆垃圾一样，没才气，更没人要。哼，没才气的是你！离开了你以后，我和我妈的日子注定会越过越好。哦，那你倒是说说，怎么个越过越好啊？你该不会真的相信会有哪一个冤大头买下你这一堆垃圾吧？啊？你们母子俩注定一辈子穷酸。老板，你那些东西呢？我全要。老板，那些东西呢？我全要了。林哥，这里面该不会真的有好货吧？不可能，那些东西全都看了，根本全都是废品。真要是卖到这价格，让我吃屎都行。我想起来了，我在电视采访上看到过他，他就是陆氏集团的少东家陆骁，横跨金融和古玩两界的顶级天才。陆骁，没想到前世叱咤商场的冷面佛，年轻的时候竟然还是个帅气的小白脸。果然，岁月是把杀猪刀啊！你真要买？这些东西不值钱的，你好好考虑清楚啊！这里是3万块，你点一下。你要干嘛？小家伙，这些东西你妈妈刚才已经卖给我了，你应该把它还给我了吧？你花3万块钱买我手里的玉，就算你们是陆氏集团，也不能这么不要脸吧？你们想赖账？浩浩，谁说赖账？我妈卖你是地上那些破烂，我手里这个不卖。小家伙，侮辱陆氏集团是要付出代价的。年轻的时候就这么臭屁，活该你上辈子被我算计。这玉俑错彩镂金，做工细腻，一看就出自宫廷的匠人之手，底部还刻有皇室徽记，可见不是凡品。这个东西起码值这个数。这小孩居然知道这汝窑是皇室贡品。一个小兔崽子，一个破玉俑，你敢要5万？你这心可比我黑多了你。浩浩，这本来就是笔横财，咱们不能太贪心。这3万块也足够妈送你去上学了。怕什么？谁让他本事不到家，看走了眼呢？你个小兔崽子，怎么跟陆总说话呢？陆总跺脚就能碾死你们母子，知不知道？林若雪，这就是你教育出来的好儿子，还敢要5万？这他妈就是讹诈！今天要是能卖5万，我能不知道吗？陆总，好，10万就50万。什么？50万？50万？我没听错吧？我刚刚听陆总给的50万，不是50万，是500万。啊！小家伙，就算你这玉俑真是汝窑，市价50万也就顶天了，你开口就要500万，难不成你觉得我陆骁很好说话？我不管你是陆总还是马总，买不起就让开，别耽误赚钱。小子，在金海不会有人比我出更高的价格。哦，你这么自信？当然。那我们打个赌怎么样？什么赌？要是我能把这玉俑500万卖出去，你以后就给我做小弟，怎么样？小家伙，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怎么？堂堂陆家继承人，该不会跟一个小孩打赌都不敢吧？ Maggie, this time we return to Jinghai with sole purpose of finding our family's lost heirloom. 汝窑玉俑 is really crucial to our family. I understand. Grandpa said that whoever finds family heirloom will become the clan leader before he passed away.
But it has been so long, only relying on the opportunity of two of us to search. It's like looking for a needle in a haystack. I know, but we have to find it. No matter the cost or the price we have to pay, we must bring it back. Look! 你个小兔崽子，你疯了？敢让陆总给你当小弟？就是，陆总他动动手指就能碾死你们母子，你还敢在他面前大放厥词？我开50万，就代表他只值50万。你有没有想，如果卖不出去该怎么办？卖不出去，我这东西就任你处置了。既然如此，如果你输了，我要你给我们陆氏集团当一辈子门头，作为说谎的代价。一言为定。浩浩，你怎么能随便跟别人打赌呢？要是输了怎么办啊？输了你就跟他一起去打扫厕所了。就是啊，你在这瞎担心什么呀？要我说啊，搞不好啊，就是你儿子故意的，凭此机会啊，赖上陆总还说不定呢。如果真是像他们两个说的你，那我要告诉你，你打错算盘。我陆家的饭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吃的。Hey kid, we want that thing in your hand. Name your price. Hey kid, we want that thing in your hand. Name your price. 陆总，这俩人看这样子，好像是华侨，难道他们也想要这东西？先静观其变。这俩人是谁呀？说什么这是？一句都听不懂。老板，这你就不懂了吧？这是英语，一看就是吃外国粮食长大的归国华侨啊！怪不得呢，这年头普通老百姓吃饱都成问题，这俩人长得人高马大的。哎，不过在新闻上面我看了，就现在能说外语的，这都属于人中龙凤。哎，他们不会也看上我这玉俑了吧？哎，不，是我的玉俑。哎，等站长！哎呀，站长，哎，别挡着我们的贵宾了。挤什么挤狗腿子？上辈子肯定就是汉奸走狗。I want this. 小朋友，这两位是国进来的贵宾，想要你手里的东西，让你出个价。500万，少一分不卖。哎呀 ，crazy！ 这破玩意儿，500万。Sir.The child said he wants 5 million so he can sell this thing to you. No problem. What? No problem. Okay, sir. 看他们的表情，你做我小弟的事情应该跑不了喽。哎！那俩冤大头真愿意出500万买那个玉俑？没错啊，你想干嘛？肥水不流外人田。这样，一会儿你翻译的时候把价格压下来，就说他们只愿意出60万，我给你帮腔。事成之后，差价我俩吃了，5分账。这不太好吧？这两个可是我的贵人，在国外身份不简单呐。这要是让人知道欺诈海外华侨，咱们可是要进警察局的呀！怕什么？撑死胆大的，饿死胆小的。这个机会你要是把握不住，难道你想一辈子点头还要给人带路啊？到时候你可别后悔啊！再说了，这里面除了你，谁还会那破鸟语啊？兄弟，相信我，没错的。干嘛？好，干，走。我这两个外国朋友说了，60万，你卖不卖？什么60万？哎呀，可惜了呀！早知道我买下这玉俑，转手就能挣10万呢。天哪，60万！好，这下我们真的要发财了。60万！这要是我的钱，我下半辈子什么都不用干了，这也太幸福了吧！怎么样啊，小孩？这些人还真是利欲熏心，要不是我会英语，没准就真被他们骗了。60万，我不卖。What？
？What？ 你不卖？浩浩，这可是60万呀，比陆总开的价格整整多了10万了。妈，相信我，这东西远不止这个价钱。哎，你个小孩，你怎么这么贪心呢你？ Hey, what did he say? 5 million isn't enough for him? Tell him. We can't even pay more. OK, sir. 看来这东西还真是一件宝物啊！这样说什么也要从这孩子手里弄出来。这俩外国人加到70万，你卖不卖？80万、90万、100万，100万最后一次了。你要是再不卖，这笔买卖我就不做了。价值100万的东西，我居然只卖了3000。方浩，我劝你做人不能太贪心，这100万够你们母子俩过上好日子了。浩浩，100万不少了，要不咱们就卖了吧？就是呀，卖了吧，卖了之后你和你妈就不用过苦日子了。小孩，你到底卖不卖呀？100万可是最后一次，你要是再不卖，再犹豫的话，1分钱都不会有。哦，是吗？当然，在这里面只有我懂英语，我还能骗你吗？可我刚刚明明听他们说还可以加价。你听说？你刚才的意思是，你也听得懂英语？听得懂英语很难吗？当然难了，如今这社会能听懂英语的哪个不是功成名就的人中龙凤啊？你一个8岁都没上学的小兔崽子，拼音识全了吗？敢在这大眼子！那你让这位导游说说看，我有没有听错？这不可能啊！这么小的孩子怎么可能听得懂英语？他一定是通过表情猜出来，然后诈我。小孩，你别以为自己有点小聪明啊，还有点运气就可以糊弄所有人。我可以很明确的告诉你，我这2位外国贵宾明明说的就是100万最后一次机会。你要是再不同意的话，这笔买卖就不做了。你确定他们是这么说的 ？Of course， 这2个人是我带过来的，我还能给他们翻译错了不成？要不然这样，你来，你行你来呀！真是有什么样的妈，就有什么样的儿子。明明就是没什么文化的底层人士，非要攀龙附凤的去上学。现在好了，还开始装起来什么学问了。浩浩，咱们见好就收吧，100万可不少了。这些钱足够妈供你上到大学了。再说了，你也不会讲英语，跟他们也没有办法沟通，就按这个价格卖吧。小朋友，这个导游仗着你和你妈妈不会英语，再给你胡乱翻译。如果你跟我服个软，求求我，我可以帮你沟通。哦，你这么好心提醒我。这2个华侨看起来是很想得到这东西，我不介意成人之美。怎么样？还是不麻烦你了，等着做我小弟为我办事就行。林若雪，这就是你的好儿子啊！丢人都丢到外国人面前去了。Hey, sir. I think it's time to replace your tour guide. 浩浩，你什么时候学的英语啊？这玩意儿还用学吗？不是随便听2句就会了吗？有什么难的？不可能！你这么小年纪，怎么就会说英语的？这根本不可能啊！他会说几国语言啊？他是神童吗？ This guide mistranslated on purpose, colluding with them to deceive me. They lowered your offer to scheme of the commission. How despicable! You jerk! You should be grateful we're in Daxia. If it wasn't abroad, you bet it! You're a corpse by now! Sir, misunderstanding. This is a misunderstanding. Just No, I have to call the police. apologize.
Here, someone has committed a fraud against the returned overseas Chinese. I'll have him tried in a military court. 都是这个人，这个人让我这么做的。哎，诽谤！好，爸爸没想骗你啊，你跟警察说几句，别把我也抓了啊！哦，是这样的吗？是，当然了，爸爸就是跟你开个玩笑，你快跟警察说说，别把我放了吧！啊，儿子。是啊，芳儿，他毕竟是你亲爸，你可不能大义灭亲啊！警察叔叔，身为被害者，应该有权利跟他说两句吧？儿子，爸爸就知道你跟我还是有感情的，这打断骨头连得起。你放心，爸爸以后一定。方一鸣，我告诉你，你敢动我妈，小心我要了你的命！你个孙子，你敢打老子！我还不是你！ Please say it for me. Make sure he pays the price. Don't worry. I have ability. Make it happen. Here's 5 million. Thank you for helping us. Recapturing our family's heirloom. You got the friendship of the Jinhai Zhang family. My friend. You're welcome. Welcome back to Daxia. For your future endeavors, I wish you all the best. Thank you. 哎呀，这500万本来应该是我的。老板，这钱其实我也不怎么想赚。哎呀，没想到你小小年纪倒是挺记仇的。怎么怕了？放心，我是你大哥，不会这么对你。哎，浩浩，不要乱说。不好意思啊，陆总，好好跟你开玩笑呢，你别当真。另外，刚才谢谢你。谢我什么？我看得出来，刚刚如果浩浩不会说英语的话，你也不会看着我们母子被坑而袖手旁观的。妈，你谢他干什么？他刚刚明明就是想捡漏，而且以后谁帮谁还不一定。你要帮我？现在陆氏集团因经营不善，已经处处暴雷，想必你已经被董事会围攻了吧？而且我听说陆总的资金链应该要断了。够了！到底是谁？是谁告诉你这些的？你到底是谁？是谁告诉你这些的？糟了，一时得意，忘了这个时候陆骁心智还没到八方不动的程度。果然振臂遭雷劈呀！陆总，我妈说了，生气会长皱纹的，跟你开个玩笑而已。而且这些经常看新闻和报纸的人，应该都能分析得出来。你以为？快看，神童在那里！小朋友，听说你鉴宝捡漏，挣了上百万，这是真的吗？听说你还会说八国语言，能不能说一下您是怎么学习的？您的老师到底是谁？这些都是我妈平时教育的好，她时刻告诉我要好好学习，要活到老学到老，就算还没到上学的年纪，也要博览群书，纵观天下大事。李女士，您一定为这样的儿子感到骄傲吧？其实我……李女士，据我所知，你们母子住在贫民窟，根本没有机会接触到古董和外语。到底是不是幕后人和您故意炒作，就是为了博取大众眼球，争名逐利呢？
不是这样的，不是这样的。神童还是人为？喂，好，我知道了。陆总，建工集团的人又开始催了，咱们还是先走吧。建工集团，陆氏集团旗下最大的工程企业。近日，金海市周边水位暴涨，附近16个城市已被大水淹没，政府正在积极救险、巩固堤坝，希望大家团结一致，共抗灾情。上一世金海突发洪水，导致附近的农户颗粒无收，无数人家无家可归。既然老天爷让我重生回来，我不能眼睁睁看着灾难发生。而且，这条消息应该足以让我套牢陆骁，让他心甘情愿的给我当小弟。大家静一静，这不是炒作，也不是为了博取眼球。我知道你们很难接受，但事实就是这样。另外，我还有个重磅消息要告诉大家。据我分析，金海市即将发生洪灾，请大家做好预防洪灾的准备。而且沙子和混凝土的价格会大涨。真假的呀？这孩子说的。某些建工单位可千万不要发国难财，因小失大哦。妈，我饿了，晚上吃红烧肉行不？你给我跪下！你给我跪下！妈，你怎么了？跪下！方浩，你老实告诉我，你到底是怎么知道那些东西的？啊，你说那些，这些都是我平时在图书馆里学的呀。那里面厉害的人可多了，我喜欢问，自然就明白了。幸好老爸平时工作忙，总把我放在书店，不然还真不好解释。那洪水的事情呢？也是书上说的，蚂蚁搬家、青蛙乱叫、燕子低飞，这些都是暴雨洪灾的前兆。浩浩，咱们可以穷，但记住，千万不能骗人，知道吗？所以你说洪水的事情是真的？没错，现在的预兆和几十年前报纸里形容大洪水来临前的一模一样。那我们得赶紧报警，提醒相关部门做好准备。妈，别担心，我在媒体面前都说了，会有人来处理的。咱们还是先想想晚餐吃什么吧。咱们有钱了，我要吃大餐，红烧肉、糖醋排骨，还有……吃什么大餐啊？这笔钱要留着送你去上学，明天就去报名。你饿了，妈去给你煮碗挂面就行了。什么？我堂堂百万富翁，你就给我吃挂面？妈，你不能这样对我，我要吃大餐。妈，我不想上小学，里面都是些小孩，幼稚死了。瞎说什么呢？你不也才8岁吗？浩浩，做人要脚踏实地，千万不能因为自己有点小聪明就骄傲自满。妈已经联系好了，校长说要亲自接你入学呢。天啊，我堂堂未来全球首富，该不会真要从小学从头开始吧？哟，这不是那个神童和他的废物妈吗？怎么，这神童也需要上学啊？方一鸣、梦瑶，你们这么快就出来了？哼，老娘家里有人，交了罚款自然就出来了。林有雪，你不会让方浩也来这上学吧？这可是金海最好的小学，连梦瑶的孩子都是花了大价钱才进来的。你的孩子什么身份？他配吗？浩浩，别理他。站住！大家快来看啊！这个就是昨天新闻上的那个神童。他就是那个赚了几百万，在媒体前预言有洪灾的神童。什么狗屁神童啊！都
都是骗人的。他和他妈就是仗着脸皮厚，抢走了我男人相中的宝贝，先一步倒手卖了，才赚了钱。结果这就飘了，还在媒体面前装什么预言家，说是洪灾要来，简直是鬼话连篇。我才没胡说，你们不信是你们的事。哼，还嘴硬？这金海都暴晒半个多月了，别说是一滴雨，连片云都没看见，撒谎成精，跟你妈一个模样。我告诉你，我就是受不了你们母子俩这副德行，所以才离的婚。这样。怎么回事？学校门口吵什么吵？校长啊，你终于出来了！你快看啊，就有人在这招摇撞骗呢！没错，校长可不能让这种孩子进你们学校啊，要不然整个学校都被他给污染了。我们金海小学可是全国重点教育单位，敢在我门口骗人，不想活了吧？你说的那个人到底在哪儿？我倒要看看是谁有这么大的胆子！就是他们。就是你们在我学校门口闹事儿？不是这样的，校长，我是林若雪，昨天给贵校打过电话，是您叫我过来给我儿子报名的。你说他就是最近传得沸沸扬扬的那个会8国外语的神童？什么神童啊？校长，你可不能被这母子俩给骗了啊！我是他前夫，这孩子是我的种，他要真是神童，我能舍得跟他离婚吗？那你的意思是？哎呦，校长，你怎么还不清楚啊？这小子的名声都是他妈给他炒出来的，就是为了博人眼球，好让你们对他们另眼相待，要不然他们连学费都付不起。方一鸣，好歹是你的亲生儿子，你怎么能这么诋毁他？那也比你强。我骂的是不想让他骗人，不像你就会让他在媒体面前吹牛，说什么洪灾要，真是为了博人眼球，连脸都不要了。幸亏我早就跟你们断绝了关系，要不然非得被你们连累不可。就是，大家好好抬头看看啊，现在这晴空万里的，哪像是会下暴雨的样子啊？还神童呢！我呸！见人也不找一个好一点的法子，真是没见识。打雷了，该不会真要下雨吧？难不成真让他说准了，真要来洪灾？放屁！打个雷而已，就算是现在下了几滴雨点，那又跟洪灾有什么关系啊？你们该不会真的相信这小兔崽子是预言家吧？广播通知，天气观测台紧急通知：金海市全市突发特大暴雨，水位上涨，请全体市民减少外出，做好防洪准备。减少外出，做好防洪准备。金海市即将发生洪灾，而且沙子和混凝土的价格会大涨。荒谬！一个8岁大的孩子连天气预报都看不懂，还预报洪灾，说沙子涨价，这里面的亲弟关系是他能看得懂的吗？现在的媒体为了流量，什么都敢炒作。可这孩子竟能脱口而出8国外语，这也确实不简单。背几句书罢了。要真是有这种天才，我们武大一定破格给他送去录取通知书。好了，还是说回学术讨论的正题吧。紧急通知：金海市突发特大暴雨，据报道，请全体市民减少外出，做好防洪准备。减少外出，做好防洪准备。什么？竟真让他给说对了！最新消息，因抗洪需要，政府已将沙子列为战略物资，向市民全体高价回收。快，他去抢人了！林女士，现在看来啊，方浩确实是天赋异禀啊，我们金海小学非常愿意招收他。谢谢你，校长，谢谢你啊，校长。不行，这些都是假的，不能录取他。假的？没错，
方浩他还只是个孩子，他怎么可能有这么大的本事？这一切都是林若雪在背后操作。校长，你可千万不能相信他们的名字。梦瑶，你别血口喷人。哼，林若雪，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肯定是提前在哪里得知了这些消息，为了捏造你儿子是神童的假象，欺骗大众，满足自己的虚荣心。没错，我自己生的什么东西，我最清楚。方浩根本就不是什么神童。不是这样的，我真的没有骗人。要不这样吧，林若雪，要想方浩上学也可以，但是你必须跟方浩断绝母子关系，让他跟着我，只有这样才能证明他不在你身边还是不是神童。什么？你要把浩浩带走？你疯了吧？为什么要给这小鬼上学？你也相信他有真本事？放心，宝贝儿，我是觉得神童这个噱头有利用价值，说不定是个摇钱树。怎么样，林若雪？只要你离开，我就让方浩上学。浩浩，妈，你放心，我是绝对不会离开你的。别答应他们，我们走。要是你们离开，我就让全金海都知道，所谓的神童竟然被金海小学退学了。到时候我看哪个学校还敢要他。谁说方浩没人要？你就是方浩同学吧？您是？自我介绍一下啊，我就是冲着神童的名号来的吧？可惜呀，他们的把戏被我们戳穿了。没错，他们母子两个就是在唱双簧，骗人的。林若雪，如果你不答应我刚刚的条件，那就带着这个没人要的野种走吧。神坑！我们学校的学生家长也是你敢欺负的吗？你他妈谁呀？敢动老子！哼，他是清北大学的王校长，我在教育局见过。方浩同学，我代表清北大学正式的邀请你成为我校的特招学子。清北大学？不可能，方浩怎么能是清北大学的学子？他连幼儿园都没上过。就是啊，他这个是小骗子，凭什么进清北啊？他当然不会是清北的学子。果然，我就知道方浩根本不配，肯定是他的把戏被戳穿了。那些媒体人士过来收拾他了。我是复旦大学的校长李显，方浩同学，你应该来我们复旦大学。我是港中大学校长孙鹏，方浩同学的天赋更适合我们港中大学。我是武大校长赵正，方浩同学来我们武大，我们会给你最好的资源。方浩同学来武大教书吧。什么情况？李女士，只要您愿意，方浩现在就可以上清北。哎，李女士，我们复旦大学才最适合方浩。哎，来我们武大，来我们武大，我们复旦大学一定要来我们武大大学。这让我怎么选呢？妈，要不先请各位领导伯伯吃个饭呗，咱们边吃边聊。对，各位校长都还没吃饭吧？我先去请你们吃个饭。嗨，这哪儿的话呀？应该是我们请您和方浩同学吃才对。对，走。我是不是在做梦啊？这次的金融峰会，你就找这些人做我们的金融顾问。陆总，这些已经是咱们最顶尖的怎么开车的？陆总，孙秘书，前方山洪爆发，道路被淹，正在警戒，过不去了。金海
海市即将发生洪灾，渣子和混凝土的价格会大涨，某些建工单位可千万不要发国难财，因小失大哦。喂，你好。什么？陆总，老公班要征用我们建工集团的沙子，有偿高价。掉头，不去请那些金融顾问了。人已经找到啊！立刻给我调查方浩母子的位置。方浩，情况怎么样了？损失多少？师长，您放心，损失微乎其微，仅仅是有村民丢了几头牛。这么少？这次可是百年不遇的洪灾啊，受灾规模不小啊，你们可不能瞒报。不敢瞒报，不敢瞒报。多亏这位工作人员提前做了准备。好，你叫什么名字？我给你记上一功。市长，这功劳不是我的，是一个叫方浩的小孩。什么？一个小孩？我当时看这份报道，虽然不信，但心想防患于未然，也就提前做了准备。没想到这小孩说的竟然是真的。举全市之力，给我马上找出这个方浩。另外，将关于他的所有信息汇总成册，交给特殊部门核查一下。您的意思是，我们金海说不准真要出笼了。林女士，这里是陆氏集团旗下的最有名的酒店，论环境和服务啊，放在整个京海都是一流的。陆氏集团。林女士，您别担心啊，今天呢我做东，您和方浩同学就尽管吃。老王啊，你今儿可是真够下血本啊！糖衣炮弹可不行啊，待会儿得看咱们哪所高校更有诚意。行，不过呢，今天啊，考虑到方浩同学在，咱们就不点酒了。来，林女士，你看看。我随便就好。我就不客气了，早就想吃大餐了。好了。林女士，我们复旦大学历史悠久，在金融方面那更是领先全国。如果选择我们，我承诺将提供全额奖学金，还有导师专程1对1培养方浩。哎，李校长，你这可太不地道了，菜还没上呢，你就开始挖人了。林女士，他刚才说的我都能给，而且还给方浩配套独立公寓，只要你选择我们武大。林女士，我们港中也不差，师资力量雄厚，还能给他出国深造的机会。来清北，林女士，以后你们家的婚丧嫁娶，我帮了。林若雪，你这婚丧嫁娶，哼，林若雪，你整这么多人，是在搞集体相亲吗？二妹，你怎么在这儿？二妹，这是我二姨林双。上一世，她因为我家没钱，一直瞧不起我妈，甚至在我妈离婚后，仗着没人护着她，抢占我妈的房子，让她流落街头。原来是林女士的妹妹啊！哎，快，请坐，请坐。不用了，我们不熟。浩浩，怎么说话呢？二妹，来。哎，林若雪，你一个女人，怎么带一群老男人出来吃饭呢？你这应付得过来吗？这不是有关浩浩上学的事情吗？哦，你儿子啊，我可是听说你让他在媒体跟前装神童呢。姐，不是我说你，你一个刚刚离过婚的单身女人，你可长点心吧，小心人财两空。不好意思啊，我忘了，你压根儿
这没有钱。二妹，你误会了，这饭局是几位领导请的，要帮我解决浩浩上学的事情。让方浩上学，还请你们吃饭？哦，姐啊，你这为了孩子真豁得出去啊。不过一次这么多人，真让人恶心。这位女士，请你说话注意言辞。怎么了？被我说中就恼羞成怒了？哎，对了，姐，你找人呢也得找点靠谱的。你像我们家孩子当年上学的时候，找的可是清北招生办的刘主任，这样的大人物跺跺脚，整个教育界啊都得震一震。清北大学，陆总查到了，方浩母子正在我们集团旗下的酒店用餐，让人务必留住他们。备车，我马上过去。喂，孙秘书。什么？女人和小孩？好，我马上去找。务必把他们母子给我看好，千万别让他们离开。我和陆总马上赶到。好，我一定看好他们。你说这个清北的刘主任这么厉害吗？哼，要不说你跟你妈没有见过世面呢，连刘主任都不知道。他可是要给我引荐清北大学的校长，好让我的孩子能够轻松保送呢。不像你们，请客吃饭连瓶酒都喝不起。二妹，别说了。对了，姐，你说他们几个能帮你解决方浩上学的问题，那敢问他们是在哪儿高就啊？该不会是哪个野鸡大学看你的吧？要不我跟刘主任说说情，帮他们调个工作先。好啊，我倒想看看这个刘主任他到底有没有资格帮我调换工作。就凭你还想见刘主任？二妹，别这样，这几位领导都是……别劝他，就看他好好表演。大姐，不是我说你啊，他们几个也就只能骗骗你这种没见过世面的土包子吧。我骗人？有机会我倒想看看这位手眼通天的大人物到底是何人。好啊，真是死鸭子嘴硬。正好今天我老公约了刘主任出来吃饭，算算时间也该到了。喂，刘主任啊，哦，您到哪儿了呀？哎呦呦，不好意思，你已经到了。我就在右拐第一个包间呢。有几个人说呀，特别仰慕您，想见见您呢。哎，对了，姐，这刘主任呢，可要比他们几个厉害多了。要不你求求我，我帮你儿子说说情，怎么样？不用了，二妹。真是给脸不要脸。姐，你该不会以为就凭他们几个就能帮方浩找什么好学校吧？他们几个跟刘主任比起来，都是草包。我倒是等不及了啊！真想看看这位大人物到底是何人。怎么，今天又有谁想请我办事儿啦？怎么，今天又有谁想请我办事儿啦？你就是刘主任？没错，你谁呀？你是清北招生办的主任，却不认识我。你是什么阿猫阿狗，也没让我认识。我们刘主任呢，可是清北招生办的大人物，哪会认识你们几个？还不赶紧趁着这个机会过来巴结巴结？我说老王，听到没有？清北招生办的大人物，还不赶快给他端茶倒酒？对呀，清北出了这么一号人物，也算是让咱们长见识了。放他娘的屁！清北根本就没有他这样的人。你说什么呢你？我说清北根本就没有这样的人，少在这里辱没我们清北的名声。敢质疑我？你们是什么人？哪个学校出来的？敢不敢报上你们的职务？哟，
不敢了吧？是不是怕回去之后我们刘主任对付你们呢？他们呀，是怕说出来吓到你们。哼，笑话！就凭他们几个，还能比我们刘主任大？哼，你们真想知道我们的身份？少他妈卖关子了，快说，你们是谁？我，复旦大学校长李显，大校长赵正，我港中大学校长孙成，还有我清北大学校长王华。王华，刘主任，他真是你们清北大学的校长啊？假的，他们都是假的，你们不要上当。几个大学的校长竟然请一个8岁的小孩子吃饭，这怎么可能？他们一定是假冒的，都是为了骗财骗色，什么都骗。哼，好啊，你们几个老骗子联合起来招摇撞骗，还骗到老娘头上了是吧？胡说八道！我们堂堂高校校长岂能容你们污蔑？少跟他们废话，这种骗子我见得多了。不给点颜色瞧瞧，就不会长教训。你想干什么？你们等着，我叫保安过来，偷偷把你们都赶出去。吵什么吵？这里是陆氏集团的地盘，谁敢闹事？这里是陆氏集团的地盘，谁敢闹事？老公，你可算来了！我好心好意给我姐介绍人脉，帮她儿子上学，没想到他竟然联合这堆骗子一起来欺负我。刚才甚至扬言要动手打我跟刘主任呢。务必把他们母子给我看好，千万别让他们离开。我和陆总马上赶到。孙秘书要留下来，原来是群诈骗团伙，也不知道怎么惹恼的陆总，真是胆大包天，敢在太岁头上动土。妹夫，不是这样的。谁是你妹夫？你就是林若雪。我早听我老婆提起过你，说你家穷三也就罢了，还带着儿子不学好，出门找些歪门邪道，也难怪你老公把你甩了。就是，老公，今天本来是咱们请刘主任吃饭的好日子，没想到啊，都被他们给搅黄了。钱经理，这4个人冒充高校校长，简直是教育界的耻辱。这对母子啊，也不是什么好东西，必须偷偷严惩。不是这样的，他们真的是高校校长。行了，林若雪，你还在帮这帮骗子说话。老公，不用顾着我的面子，狠狠的教训他们。你们敢？在这京海，还没有我陆氏集团不敢的事儿。住手！陆总，孙秘书，您2位来了。你们是？这位可是我们陆氏集团的少爷，陆总经理。陆总，原来这位经理是你的人啊！刚刚要教训我，我好怕。你能不能高抬贵手？小鬼，你这脑子倒是比你妈灵活呀！现在懂得求饶了。警告，这是什么情况？这不是按照您的吩咐把他们留下来吗？孙秘书，这些人一看就是品行不端的，还有这4个人竟然敢冒充高校校长，还有这对母子啊，竟然敢顶撞我和我老婆呀，必须严惩。陆总，你教出来的手下可太厉害了，几名保安围上来，把我妈吓了一跳。是你出的手？还没来得及，我们正准备教训教训他们，您2位就来了。真没想到啊，你们竟然惹到了陆总，算你们倒霉。这陆总啊，可是京海市1等1的大人物，想捏死你们俩，就像捏死2只蚂蚁一样，轻而易举。哇，好可怕！陆总，孙秘书，这事儿我做的怎么样？要算起来，我老婆也有功劳呢。警告，这事儿是你和你老婆做的？对，简直找死！孙秘书，
抱歉，是我管教不严，我代替陆氏集团向你道歉。钱康，你滥用职权，欺压陆总的贵客，即刻起，你被开除了。陆氏集团永不录用。陆总，我错了，我不知道他们是您的贵客呀，陆总。陆总，姐，你帮我说句话呀！哎，姐。还有他也是个骗子。把他也抓去派出所。哎，不关我的事啊，我只是……方浩同学不愧是神童啊，连陆总也另眼相待。烦人的家伙终于消失了，林女士，请问方浩入学的事，您考虑的如何？浩浩，你想去哪所学校？妈，我想选清北大学，因为清北大学离家近，浩浩想每天都能看见妈妈。好，就选清北。林女士，我们清北可以为你安排校内工作，方便您照顾浩浩。这太麻烦您了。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方浩同学，以后有机会也欢迎来我们学校交流，我们学校永远为你打开门。林女士，期待早日入校。那我们就不打扰了。好，慢走。谢谢，谢谢。陆总，今天感谢您能救场。不必谢我，这次我也是有事相求才来找你们公司。求我们？有什么事可以帮到您？我正式邀请方浩加入陆氏集团，作为金融顾问，参加今晚的金融峰会。金融顾问？金融顾问？陆总，浩浩才8岁，哪能担得起这么重的职务啊？我相信方浩的能力，又或者是你的能力。陆总说笑了，我就是一个做些散工的女人，哪懂这些金融上的事啊？难道真的不是林若雪在背后教方浩这些东西？我要是没记错，上一世那件价值连城的宝物，好像就是在金融峰会出现的。要是能得到它，老妈后半辈子就不用忙活了。陆总，浩浩年纪还小，太早接触这些对他不好，而且学业也不能耽误。陆总，我答应你。浩浩，你说什么呢？这事可不能乱答应啊！妈，来的路上我看新闻了，陆氏集团在预防洪灾期间积极配合政府，将沙子都低价出售。像这样子的良心企业，我们应该支持。妈，你不常说好人有好报吗？就算我们不懂金融，去帮帮场子也值得。好吧，陆总，我们答应你。好，我先过去，你马上为林女士和方浩准备一下，参加今晚的峰会。是。林若雪、方浩，这是你们能来的地方吗？你们娘俩还真是阴魂不散呢，在哪都能碰到，这是你们该来的地方吗？我们不光能来，还是陆氏集团请我们来的。小鬼，别吹牛了，在古玩街，你可是刚刚得罪了陆氏集团的少爷，还请你们来，不把你们2个赶出金牌就不错了。就是，这只有上流人士才能参加的金融峰会，你们的身份配吗？就算你是神童，想要参加，那也得等几十年，到时候你妈还活不活着都不一定呢。你放屁！我妈一定比你们这对奸夫淫妇活得长。你个小畜生，胡说什么呢？梦瑶，你别太过分！若雪，你敢动我！保安，快把这2个闲杂人赶出去！怎么回事？这2个闲杂人混进来捣乱，快把他们轰出去！
请出示你们的邀请函。邀请函？我们是孙秘书接过来的，没有邀请函。没错，我和我妈是你们陆总的贵客，不需要邀请函。编，小骗子，你继续编！你以为其他人都是傻子吗？没有邀请函还在这胡搅蛮缠，把他们赶出去！我邀请的人，谁敢动他们？陆总，他们真是你请来的？怎么，你有意见？是你们两个叫的保安？不，误会，我是怕他们混进来捣乱。就是啊，毕竟像今天这种场合来的可都是有头有脸的人物，和他们母子一起，这岂不是太掉身价了？没错，这种场合也能让小孩进来。是啊，这也太不正式了。陆总，您看，大家都不愿意跟这种下等人待在一起。以这种场合，以他们的身份，根本就不该进来。和他们比身份。都听好了，方浩和林女士是我们陆氏集团总经理陆总新聘请的投资顾问，是陆总亲自邀请贵宾。这不可能啊！陆总，您可千万不能被他们给蒙骗了呀！我做什么还轮不到你管。来人，把他们两个赶出去！你住手！陆骁，我干爹可是何健，是你们陆氏集团的董事。何健？没错，你要是敢动我，我干爹他不会放过你的。赶出去！住手！陆骁，你好大的胆子啊！竟然连我的干女儿你也敢动手，威风不小啊！干爹，这老头是谁？他是我们陆氏集团的董事何总，他已经盯着我家少爷的位置很久了。何总，今天代表陆氏集团参会的是我，你怎么在这？陆总，我听说你找了一个8岁的小娃娃和他的妈妈来做顾问，我特地过来看看，没想到这竟然是真的。那又怎样？又怎样？你这就是在胡闹，罔顾陆氏集团的利益。你这是在教我做事？陆骁，就算你是陆青云的孙子，你如此的乱来，我就是有理由和借口在董事会检举你，撤你的职。理由？什么理由？我说他们两个担得起金融顾问的位置，他们就担得起。好，既然你对这对母子如此的自信，那你敢不敢借着这个金融峰会的董事拍卖，让你的这位金融顾问跟我好好的比一场啊？你要比赌石？没错。如果这对母子输了，你就立马卸任陆氏集团董事会的总经理职务，由我来担当。如果你输了，你开什么玩笑啊？啊！我何健在商场叱咤风云几10年，在赌石方面，我也输给一个8岁的小娃娃和这位妇女。你这老头真不害臊，跟个小孩比赌石，却连住都不像，是输不起吗？你，浩浩，别乱说话。我输了，我何健立马从陆氏集团董事会滚蛋。这个赌注够不够啊？好，一言为定。一言为定。陆总，签完了这个对赌协议了之后，可没有后悔的机会喽。一会儿咱们就要好好的比一比，看谁开出的翡翠原石价格更高，就算谁赢。林女士，我这个位置还能不能做，可就看你和你儿子
你放心，今晚所有本金由陆氏集团来出，至于收益，归你们母子所有。放心吧，陆总，我出马，包赢的。各位贵宾，久等了。俗话说，赌石如赌命，一刀下去，全凭造化。今日我们特意准备了3块原石翡翠进行拍卖，为这次的金融峰会增添彩头。此外，我们还在现场准备了切割机。拍卖结束后，嘉宾可在现场进行切割，看看究竟谁能够慧眼识宝。林若雪这个穷婆娘，这辈子连翡翠都没见过，还敢带儿子来赌石，真是笑话。就是，一会儿让他输的裤衩都不剩。好了，今天的赌石拍卖现在开始。陆总，交给他们这对母子能行吗？他们恐怕连拍卖行都没来过。他们会不会赌石我不知道，但是我看中的人一定可以。现在让我们开始拍卖第1块原石。等等，我点天灯，这些原石我和我妈全包哎了。呀，陆总，这方浩要闹哪出呀？小鬼，你是不是小人书看多了啊？什么点天灯？哎，这拍卖场上可没有这种说法啊！啊，没有吗？小朋友，我们拍卖行没有点天灯的说法哦，这些都是电视和小说里的情节。原来如此，前世我确实没去过拍卖行，真尴尬。无良小时害人不浅啊！还好我现在只是8岁小孩，不是上辈子的公司老总，否则这脸可就丢大了。还有林若雪，你们2个土包子连规矩都不懂，还敢来赌石啊！就是，趁早滚蛋，别在这助人现眼。陆总，方浩这对母子看起来不靠谱啊。上一世我虽然没参与过拍卖，但清楚记得新闻里说过，金融峰会上最不起眼的一块原石，竟开出了价值100亿的祖母绿。所以我只要注意大家看不上哪块原石，再抢下来就行。好了，拍卖继续。陆总，这3块原石，前2块看起来水多还行，能值个800万，但是最后一块简直就是垃圾，放上去就是鱼目混珠。方浩母子要是还有点眼光，就应该拍前2块原石。现在拍卖第1块原石，底价100万、150万、200万、300万。浩浩，我们挑一块没人要的，碰碰运气就好。1000万。这块原石最高价格就是800万，何健难道看不出来吗？不，他看出来了。1000万第3次，拍卖成交，这块原石归何总所有。现在拍卖第2块原石。哎，1000万，我还出1000万。什么？我还出1000万？陆总，这何健还要拍下第2块原石，他是一点不给我们留机会啊！这方浩还有林女士还不出手，难道是要拍最后一块废石吗？何总出价1000万，有没有要竞价的？林若雪，你们母子2个是不是被吓傻了？都到现在了，连一句价都不敢喊。怎么，刚才不是挺能吹吗？怎么怂了？何健喊价这么高，看来开出祖母绿的原石不是这块。1000万第3次，成交，第2块原石也归何总所有。陆总，你请来的金融顾问也不过如此嘛！啊！
现在开卖第3块原石，起拍价10万。这么低，难道就这破石头啊？只有纯正的傻瓜，哈哈，才会去拍。我要，我出10万0 100，我出10万0 100。哦，哈哈哈！这小鬼连加价都只加100，真是笑死人了！我早说了，他们根本就不懂赌石。哎呀，陆总，他们这不是在胡闹吗？我出20万。老邓，这块原石你不是看不上吗？小鬼，那又怎样？告诉你啊，你呀，每次喊出什么价，老子我都比你多出10万来。哈哈哈哈！想捡漏啊，门儿也没有啊！哈哈哈哈！可恶，这太卑鄙了！浩浩，人家都说了，不管我们出多少钱，他都要比我们多10万，你还要争什么？当然要涨，这可能就是价值100亿的帝王祖母绿呢。妈，前2块原石我们已经错过，如果最后1块再不争下来，那岂不是眼睁睁的看着陆总丢掉他的总经理的职位吗？可是谁知道何健会把价格抬到什么地步呢？别怕，妈，这钱又不是我们出。再说了，你不是说好人有好报吗？我们无论如何都要争下来，再帮陆总一把。那好吧，20万第3次成交，3块原石均归何总所有。什么？20万第3次成交，3块原石均归何总所有。什么情况？1块原石都没有拍下来啊！完蛋，光顾着劝服老爸，一不留神错过喊价了。哈哈哈哈哈哈！我就知道你们会输，但是没有想到的是，你们竟然连1块原石也没有跟着我抢下来啊！哈哈哈哈！陆总，哎，这就是你请来的金融顾问，还什么神童？哈哈哈哈！简直就是沽名钓誉。林若雪，你儿子刚才不是挺能吹吗？怎么关键时刻掉链子怂了？哈哈，好，哈哈哈哈！诸位，现在呀，让我们亲爱的陆总好好的看看我挑出来的原石能开出什么样的璀璨之光啊！哈哈哈哈哈！陆总，这可怎么办？您可是给他签了对赌协议的，这个何健肯定会拿这个发难的。愿赌服输，难道我真的看走了眼？何总，很遗憾，这3块原石都没有开出太高价值的翡翠。不重要，我的目的已经达到了。不对呀，这和我上一世的信息不一样，竟然没一颗开出帝王祖母绿吗？难道说真正值钱的翡翠不是他们？陆骁，哎，你找的金融顾问毅然输了啊！按照赌约，从现在开始，你已经不是陆氏集团的总经理了。谁说我们输了？这一块还是我们挑的翡翠原石。怎么还有1块原石啊？这是开采的废石，工作人员随便拿来垫桌脚的石头。哦，陆骁啊，你选的人一点本事没有，倒是闹出了不少笑话啊！拿出1块破石头就想翻身呐！啊，陆总，不能让他们再这样胡闹了，简直是太影响集团的名誉和您的名声了。事到如今，只能选择相信他。果然，什么样的人就有什么样的眼光。你们母子俩活该被别人踩在脚下。妈，别听他们的，把这块石头就揭给他们看。
相信儿子，保证出货。林若雪，既然你嫌丢人丢的不够，那就开啊！不过之前运气好了1、2次，你真以为自己能过上好日子？我呸！今天就看着你们娘俩怎么身败名裂，否则别人真以为我方玉宁跟你离婚是鼠目寸光了。林若雪，你给我记住，你和你的儿子必须给我一辈子待在泥潭里。方一鸣，你欺人太甚！就欺负你，怎么？珠儿，我可是算过命的，这个女人不仅克夫，而且没有一条发财线。她跟她的儿子注定一辈子穷苦。你，林若雪，你疯了！你说我命中和富贵无缘是吗？只有我们自己说的才算。哼，哎呀，装模作样，无非就是狗急跳墙罢了。哼，陆总，真的要让他们继续解释回原始吗？解。这是上等翡翠。这怎么可能啊？这不对，这破石头怎么可能开锁？这是帝王祖母绿。陆总，方浩和林女士都成了。天哪，这可是100年难得一遇的帝王祖母绿，这东西可是价值100亿啊！这怎么可能？我怎么可能输给一个8岁的小娃娃呀？大爹，你快想想办法，这一定是假的！完了，全完了！怎么样？现在知道谁才是真正的行家了吧？何健，现在输了。从今天开始，你不再是陆氏集团董事会成员，名下所有股份归我所有。大爹！何总，今晚多亏了你们，陆氏集团才能化险为夷。陆总客气了，我们只是运气好。陆总，这叫实力。这下你该相信我的眼光了吧？确实，你的能力超乎了我的想象。方浩、林女士，我正式邀请你们加入陆氏集团。有你们的相助，陆氏集团必会迈上一个新的台阶。陆总，浩浩还小，现在最重要的就是好好学习，这些商业上的事，我想等他长大以后再说。好吧，既然如此，我也不勉强。不过明天晚上是我父亲寿宴，希望你们可以赏脸参加。我们身份不合适，还是不打扰了。林小姐，今晚你帮了我们陆氏集团大忙，我爷爷也想亲自感谢你们，请不要推辞。妈，你就去吧，说不定还能吃到好吃的呢。那好吧，我们一定准时赴约。走吧。陆总，没想到这对母子还真厉害啊！可惜了，雷女士似乎无意投靠我们陆氏集团。那还不简单，像陆总您这样的高富帅，那什么女人把握不住？只要您攻略了林若雪，那他儿子不就是您的？
你是不是觉得你很幽默啊？陆总，陆总，我还没上车呢，陆总。第一天上学就迟到，像什么样子？昨晚是不是又偷偷看电视了？妈，我才8岁，需要充足的睡眠。少找借口，既然选择了清北，就要好好遵守学校的规矩，别以为自己有点小聪明就可以骄傲自满。走，金融系2班，金融系，找到了。进。对不起，老师，我们迟到了。这位女士，你是不是走错了？我们这是大学教室，不是托儿所。方浩，是方浩，那个预测洪灾的神童。哇，终于见到真人了！哇，还是天才！您是杨教授吧？这是王校长的推荐信。胡闹！8岁小孩能听懂我的课吗？这个王校长越来越离谱，什么样的关系户都敢收。各位同学，今天我们要讲的是股票投资的模拟理论。浩浩，你看得懂吗？唉，听这种嘴炮理论没用，千篇一律，还得实战才行。教授，我是说，你讲的特别有实战价值。方浩同学，你是不是以为这些知识都没有用？不是，暂时对我来说暂时用不上。哼，你年龄不大，口气还不小，我也不知道你究竟听得懂还是听不懂。教授，他可是个神童啊！神童又怎么样？在清北的哪个不是天之骄子？他的事我听过。不过是凭运气，成功了1、2次而已。来这里，就是来读书搞学问，脚踏实地的掌握真正的本事。对不起啊，杨教授，浩浩还小，还不懂事。但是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不是吗？哦，你是这么想的？哼，那好，我们今天这堂理论课就改成模拟实操课，每个人都要模拟操作。我倒要看看你这个神童的运气还有没有用。完了，杨教授可是出了名的严厉，小神童第一天就得罪他，估计要倒霉了。这可是模拟实操课，他成绩要是不行，指定是要吃亏的。我听说方浩在小叔那挣了1个亿，是不是真的？行了，赶紧模拟吧，不然一会儿交不了差，肯定会被教授罚抄证券法的。怎么？你怎么不动？是不敢实操，还是根本就不会？你刚才不是觉得自己很有本事吗？教授，我第一天来没带电脑。用我的。还不动？是不是没有资金操作？没有资金，我给你。难道你觉得我会骗你？我堂堂一个清北教授，会骗一个8岁小孩？不是，杨教授，我是未成年。在我的课堂上，只有学生，
就算你是一个小孩，我也会一视同仁。你刚才不是很嚣张吗？如果连基本的实操都无从下手，那就给我出去！杨教授，浩他这……你不用替他辩解，让他自己说。教授，我的意思是，我是未成年，国家不让我注册炒股账号。啊！啊！用我的，下课我再来检查。虽然里面只存了1万块，但你也盯着点，别让他给亏完了。好。前世玩了半辈子股票，靠这个让自己的公司上市，没想到这一世上学读书还要搞股票。到涨停板了，陆明，你的收益高达25%，不愧是清北校花，实力与颜值兼具啊！果然是陆氏集团的公主，这也太厉害了吧！大家看，陆宁的操作就非常的精准，他选的这只股票前期调整充分，今天放量突破压力位，这就是实力的体现。不要像某人一样相信什么运气，实力就是实力。课代表，统计一下大家的成绩。小朋友，杨教授虽然严厉，但他是为了我们好。你沉下心，好好学习。您说的对，浩浩会好好学习的。交作业了。就算大家这次实操做的不好也没关系，毕竟这次理论课我还没有给大家讲完，大家只要踏踏实实的学习。天哪，你是怎么做到的？收益率300%，方浩，你怎么做到的？收益率300%，方浩，你怎么做到的？300%，开玩笑吧？我去，这是什么神仙操作？怎么回事？常规操作不是很简单吗？整整3倍，这不可能啊！你炒期货了？没能炒期货啊？天啊，他居然在最低点买入，最高点抛售，这判断力也太绝了！这株股票我盯了1周都没敢下手，他竟然全仓杀入，还赚翻了！比起校花陆宁，他简直是有过之无不及，这就是神童吗？那个杨教授，我可以下课了吗？这真是杀人诛心，在课堂上公然打杨教授的脸。按照杨教授这个脾气，他肯定会暴走的。那小孩估计要完蛋了。是啊，上一个自以为是的贵家少爷，因为质疑教授，第2天就被开除了。杨教授，别叫我教授了，叫我老杨吧。啊？那个方同学，你能不能也教教我呀？啊？哎，方浩，你给我推荐一只股票吧，我生活费快亏完了。小石头，我也要，小石头，我也要，我也要。股市有风险，投资需谨慎。像你们这样盲目跟风，只会亏得连裤衩都不剩。浩浩弟弟，姐姐家里条件不好，已经贷款上学，就连饭都快吃不起了。你就给姐姐推荐一只稳赚的股票吧。别骗人了，你这一身够抵我半年生活费了，还贷款上学，我看你贷款买包吧。浩浩妈，浩浩一定最听您的话，
你就帮帮我们说说情吧。是啊，浩浩妈妈。浩浩妈妈，妈妈好求你了。要不你就给他们说一个。妈，教授，你不管管吗？方浩同学，其实我也想知道最新的投资方向。哎呀，小神童，你就帮帮姐姐吧！姐姐最近看上了一款限量版包包，就差一点点钱了。啊，帮帮姐姐吧！帮帮我吧！停！真服了你们了！我说还不行吗？如果最近想发财的话，别去炒股了，去囤积点木材，稳赚。木头，这能值几个钱啊？就是啊，又不是金丝楠木，小弟弟，你少糊弄我们。你们自己看。最新消息，世界环保大会将于今晚召开，多个代表将共同签署全球木材宪法协议。你是说环保大会之后，全世界都会控制木材砍伐，导致木材价格暴涨？还是你聪明，这环保自然要保护生态环境，接下来各国一定会严禁乱砍乱伐，然后木材的价格一定会上涨。方同学说的有道理。对啊，不过木材的储量和数量繁多，除非囤积很大的量，否则利润有限的。那只是普通情况。如果有一种木材出口国只有一种，而它正好在保护大会商议的保护植被范围内，又会怎样？那它的市场价格恐怕会暴涨不止10倍。可我们又不知道是哪种木材，我们又不是环保大会成员，岂能未卜先知啊？难道你知道？没错，那种木材就是花梨木，我预测它的价格会涨到100倍。你怎么知道啊？山人自有妙计，不然小年纪的我怎么能被称为神童呢？方法已经告诉你们了，信不信由你们。妈，我们走。别走啊！别走啊！等，方浩。妈，你刚才为啥让我帮他们？这不是给咱们添麻烦吗？浩浩，妈是想让你和同学们培养好关系。独木难成林，以后你做什么事情都是需要朋友帮忙的。等我长大了，他们都变成老头老太太了，能帮我啥？你这孩子，听妈的话，下次上课给哥哥姐姐们带点小礼物，知道吗？坏了，今晚要参加陆总的宴会，要迟到了。陆娘，你说方浩说的那个花梨木真的可信吗？如果说花梨木真的被列入重点保护植被，那它的价值至少会翻10倍。那我们买不买？没错，那种木材就是花梨木，我预测它的价格会涨到100倍。买，我倒要看看这个小神童是不是真的那么神。好，我这就联系我爷爷。哎，快！我这次可是全资买进，要是被坑了，看我怎么收拾那个小鬼！快！哎，接下来宣布本次代表大会重点保护植被名单，首先被保护的有香樟、四五家、蓬莱草，最后一项来了！花梨木。真的是！说对了，太好了！走，我们去找方浩。走。方浩，林阿姨，有人在吗？嗨，你们找谁啊？请问方浩和他妈妈在吗？他们住隔壁，但是他们一大早就出去了。那小孩还嚷嚷着说要过什么生日。生日？不会是……仁兄啊，您突然光临我这儿，什么都没来得及准备。这话你就见外了，我这来的匆忙，我也没跟你们说呀。啊，仁兄，
您这次为什么千里迢迢来京海啊？我听说京海有位神童，他在古玩街上大赚一笔，又在赌石拍卖会上发掘了帝王祖母绿，甚至被清北破格招收为学子，于是便想来看看。当真？我京海还有这般天才呀！人才难得，如果能被国家所用，那就好了。哈哈，仁兄眼光独到，我祝你早日找到此人，为国家效力。站住！玉儿，你这毛毛躁躁的，还不跟你任伯父打个招呼？任伯父好。亭亭玉立，玉儿也是长大了。刚刚你爷爷还在跟我炫耀说你在投资市场上买了一批梨花木，大赚一笔，眼光独到，不愧是你们宋家的孩子。啊，你是说那件事啊？那是我一个同学帮我推荐的，他可是个神童。我现在正要去陆爷爷生日会上感谢他呢。呀，对了，你瞧我这记性，今天是陆兄寿辰，我们应该去一趟。等等，你说你的同学是神童，他叫什么名字？他呀，他叫方浩。什么？方浩？爷爷，这就是我说的林女士和她的儿子方浩。这年头，真是什么人都能来参加我老爷子的寿宴了。哎，李女士，我听说呀，你刚刚离婚不久，对吧？没想到竟然在这个时间点上认识陆萧了呀！二伯母，方浩和林女士是我们陆氏集团的金融顾问，刚刚解了我们集团的燃眉之急，是我特意邀请。金融顾问，就他们，一个乳臭未干的小孩，还有一个中年妇女，该不会是靠什么不正当的手段攀上陆家了吧？注意你的言辞。阿姨，我妈这么漂亮又有礼貌，谁见了不心动？不像某些人，人老珠黄，生活寡淡，只能靠嚼舌根过日。臭小子，我们陆家的聚会可不是你和你妈这样的乞丐就能随便参加的，少给我大放厥词。二伯母，方浩和林若雪是我的贵客，你要是再羞辱他们，我侮辱他们怎么样了？这小孩嘴本就不干净，我替他妈教训一下，怎么了？好了，今天是老夫的寿辰，是家宴，你们这样吵闹，就是在丢我的脸。哼！太爷爷，方浩是我清北的同学，一个小神童呢，可优秀了。哼，神童罢了，小时了了，大未必佳，不像我的儿子陆康，刚刚毕业就在宋家总公司企业上班，多少人挤破脑袋都进不去呢。能在那里面的，那可都是人中龙凤。没错，爸，毕竟在京海，除了我们陆家，能给宋家办事的，也算是万里挑一的人才。你说的宋家，是宋玉作为千金小姐的那个宋家吗？当然，没想到你小小年纪也知道宋家的名声。因为我认识宋玉，今天我才帮他和陆姐姐赚了一笔钱呢。你帮他们赚钱？怎么可能？真是吹牛不打草稿。他们看你和你妈可怜，打发打发乞丐还差不多。不信，你就去问他爷爷宋婷了。小鬼，你可别太嚣张了。我儿子可是在宋家企业内上班，要找到宋婷问个明白，那还不是轻而易举？谁要找我？
宋兄，你来了。陆兄的寿辰，不好意思啊，来晚了。哎，哪里，欢迎啊！今日除了来参加陆兄的寿宴，我还是专程来感谢这位小友的。他帮助我的孙女儿赚得了人生的第1桶金。啊！方浩，你帮我挣到钱的事情我都告诉我爷爷了，他特别开心。宋总，你认识这小孩？何止认识啊！方浩小友眼光独到，极具慧根，将来呀，就是我宋家的贵宾。啊！你就是方浩？没错，您是？我是大夏金融的董事任远成。任远成，任远成，这可是国字号的人物，竟然能在这里遇到这好。方浩小子，我特地调查过，以你的才能，完全能胜任大夏金融的任何岗位。我认为国家非常需要你这样的人才，我想邀请你担任我的高级顾问。高级顾问？我想邀请你担任我的高级顾问。我去就职，你能不能让他给我做助手？香儿，不要有压力。虽然这件事儿是沾了方浩小朋友的光，但是能够去大夏金融开创一番自己的事业，也算我陆家祖坟上冒青烟了。大胆去干！爷爷，开玩笑的啦，我才不去就职呢。我要听我妈妈的话，好好读书。哦，对了，就连陆氏集团的金融顾问，从今天以后我也要卸任。好吧，既然你这么决定了，那我就尊重你。要是你有什么其他的想法，随时来找我。不行，为了陆氏集团，我不会让任何人抢走方浩。你这是……严小姐，我陆骁今日正式向你求婚，你愿意嫁给我吗？这也太突然了吧！好你个老陆，我把你当首仙，你出来当我爸！